这是一台5到30片装高速丝巾生产线，每分钟1000到1200片。现在你看到的是自动换布装置，不用停机换布。布卷自动纠偏，在线分切成2道。折叠后的浸泡加湿，可调节浸湿程度。切断定长丝巾的长度，进入对折，这是此类设备的核心。排队进入到丝巾包装机，丝巾包装膜在线打印生产日期，在线打孔，在线贴标。你现在看到的就是它包装膜行走路径。丝巾背风、排气、横风切断，这样就完成便携式丝巾的生产了。好设备，华阳罩。